这也要问我吗？现在美股就是资金的正反馈啊，标准的教科书式的诠释啊，只靠着钱的数量堆上去的。其实呢，你可以这么类比，就是美国的股市有点像咱们的银行存款，印出来的美元在全球范围内没有地方去的时候，最终都会进到自己的股市里的。当然，这和它的社会结构有关系，就是美国社会它的资本虹吸效应是最明显的，对吧？不管你怎么发美元，发到谁的手里，钱都会向有钱的地方聚集，资本吸引资本嘛，拥有股权的人挣钱的效率是最高的。资本主义社会嘛，你得理解这6个字的含义啊。所以呢，钱总会以某种方式最终流进它的股市，形成一个金字塔的结构啊，都不是金字塔，埃菲尔铁塔你见过？极少数的人直冲云霄啊，这就是它的社会运行模式的必然结果。所以它贫富差距大嘛，大到比你想象的要多得多。尤其呢是当它开足马力印钱的时候啊，撒钱的时候，资本回流的时候，这种现象就更为明显嘛。在美国，普通人是留不住钱的，对吧？大家都知道，你普通人呢只拥有负债和什么都不想的权利，对吧？人越傻越开心嘛，你好理解吧？中国人为什么痛苦？你想要更好，求而不得，你就痛苦，对吧？你觉醒了又没通透，就最折磨嘛。大傻子呢就很开心嘛，自己负债上天了又怎么样呢？对吧？你身边所有的人都负债上天，你认识的每个人都穷开心，大家都认为地球上没有比你更幸福的人了。虽然注定了哈，你这辈子活着的每一天都要还负债，你只要活着，睁眼就是还信用卡、还贷款。但是呢，因为你认为全世界都还不如你呢，美国最好了，所以你依然什么都不想，你认为这是应该的。所以嘛，这个社会上的每一分钱最终都会向上流动。然后你看到美股嘛，对吧？就是完完全全的资金的正反馈。什么时候开始形成的呢？有的保守点的判断哈，是2020年疫情之后，因为它无限量化宽松嘛，美债上天了，股市也上天了。然后呢，中性一点呢，是认为2008年以后哈，美国的问题一直没有得到根治啊，君有疾在腠理，不治将恐深啊，寡人无疾，对吧？中国人都知道。然后呢，一步一步的哈，钱越印越多，但是呢，它制造财富的能力越来越差，美元信用越来越差，全球影响力越来越差，全球治理能力越来越差，一直到今天啊，病入骨髓哈，司命之所属，无奈何也。其实呢，他现在还是有办法续命的，毕竟还有很多小伙伴被他掌控嘛。那然后激进一点的呢，就认为1990年以后他就开始了，对吧？敌人没有了，苏联没了，日本下去了哈，肆意放飞自我了。所以呢，你也看到1990年以后，美股也开始无限量的膨胀起来，这个地球上再也没有什么能阻挡我的了。但是啊，我们说专业投资人都知道哈，就牛市在进入完全的资金正反馈的时候，就开始越来越危险了。当恒星开始快速膨胀的时候，它就迅速走向灭亡。其实更准确的说，应该是因为它要灭亡了，所以才开始快速膨胀嘛。烟花易冷，对吧？越疯狂越危险。只不过呢，在大尺度上，20-30年是帝国的惊鸿一瞥，但是他人的感受就很漫长嘛，对吧？别着急哈，好好看着，对吧？